师充满了魔法。咚咚咚咚咚。变猪。其实可以当辣妹装。哦哦，哇！没有人发现这个地方吗？居然没有人发现这个是宝地。结果我哪里都没有逛，去蹦了一下。这个就是那个 VR， 就是过山车 VR 一样的那种，不是沉浸式的那个 5D。 真的很好玩，我敢说你们都会成为了不起的小黄人。你们想知道谁是我最喜欢的小黄人吗？是你，你很快就是了。小黄人之恋，刚刚怎么没有人拦住我呢？变形金刚，我感觉他们晚上闭园就是跑车，然后早上起来的时候开园了就是过山车，咚咚咚咚咚，特别的酷，我喜欢。写事件啊，还有15分钟开始，座位邮件啊，快快快！哇！我来到了未来写事件，看我身边坐着谁？我们要不要反击？这个真的要掉下来啊！哇、哦，这真的吗？哦，吓死我！觉得他们好厉害啊，就从那么高的那个什么台子上跳下去。现在我们现在去哪里？感觉我们要去玩中华地大冒险。哎，去中华地大冒险了！是小黄人告诉我要去侏罗纪大冒险。这么突然，就排队2小时，晚2分钟。不过他那个画面还有那些恐龙，就是做的好厉害啊！哦，我先找个角落去吐一会儿。变到上面去的魔法，我今天很想玩这个变形金刚的那个过山车。
主要是我真的是对排队充满怨念。快来真先说一下你今天觉得最好玩的。我今天觉得最好玩，我最喜欢那个买这个魔法杖之后就是去互动学习魔法。我记得有一个地方里面的那些音乐就出来了，然后里面的羽毛在天空飞，我此时充满了魔法。我今天都去打卡了吗？所以你觉得你是个啥类的玩法？我是那种很随意的玩法，打退堂鼓第一名玩法，人多避开玩法，魔法打卡玩法，永远只玩四 D 过山车玩法。你下次我打算晚上来拍照，嘿嘿。我今天要给我的宝贝们带礼物，超级样小礼物。我要施法冰，我已经选完了一个 Snape 的互动魔杖了给你们，那就跟我今天这一套绿色的吧。学院的朋友们拿走了围巾，功夫熊猫毛毯，哎，这个很可爱，冬天到了对吧，兄弟姐妹们你们很适合，给你们买个这个毛毯吧，功夫熊猫的。好了，我已经给你们挑选好了三样礼物，我现在先去结账了。变猪，拜拜。魔法失败了，我要晕了。哇，过山车！我在想这个到底他们是怎么可以飞天的呢，他们这个袍这么长。